国舅董承暗藏着玉带诏，深夜来访皇叔刘备。汉献帝给了董承一道玉带诏，董承找了几个知心的文武大臣，在上边都签了名了。经西凉太守马腾推荐，说刘备可靠。董承今儿晚上暗藏着玉带诏，他是深夜找刘备来了。他怎么不白天来？哎呦，白天还了得！相府周围到处都是曹操的耳目啊，一旦要是败露了，那董承和这些文武大臣就全完了。当时在许都，曹操那是多大的势力，所以董承挑了一个月黑头的天气，几乎是伸手不见五指，对面难以辨人呢。他找到了刘备的门前，玄德开门这么一看，是国舅董承，就引起了玄德的疑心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五更半夜的，国舅董承到我这儿来了？不用说玄德呀，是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，谁也一样。这睡着好好的觉，半夜来位不速之客，可不得引起一些怀疑吗？我不知道是国舅驾到，有失迎雅，当面恕。董承赶忙冲玄德摆了摆手，那意思不要声扬，别嚷嚷。刘备更疑惑了，赶忙把董国舅让到书房。国舅，天到这般时候来到舍下，有何见教啊？哎，皇叔啊，我不得不这个时候来呀，我不能白天来，白天来多有不便。说到这会儿，董承用手一指，因为皇叔您以虎为邻呢，您跟老虎住界边，我不能不小心。董承这么一说不要紧，把玄德给吓了一跳，心说董国舅这怎么了？怎么会说曹丞相是老虎啊？啊！刘玄德更加上小心了，因为他不单不知道董承的来意，而且他还想到这会不会是曹丞相派来试探我的呀？闲谈几句之后，董承就把许田设为曹操僭越的事情说了。这僭越是怎么回事啊？就是曹孟德在广听大众之前，光天化日之下，催马到皇帝的前边，用自己身体把皇上给挡住了，他迎受这万岁的称贺，叫僭越。正在这时，关云长要举刀把奸贼曹操给杀死，您干嘛制止了您的二弟呢？哎呦，玄德一听这个吃了一惊啊。国舅，没这么回事啊，我记不得，记不得，您这是听谁说的呀？哎，听谁说的干嘛呀，是我亲眼目睹啊。皇叔，如果朝中这些文臣武将都像将军云长、关羽，国无忧矣呀，这国家就不发愁了。玄德听得这会儿，嗨，国舅此言差矣，我二弟云长有何德能啊？咱们这国之栋梁不是有曹丞相吗？曹丞相有治国安邦之策，何忧国不太平呢？这几句话呀，玄德都不是出自于衷，不是打心里说出来的，他这是糊弄董承呢。董承火了，啪一拍桌子站起来了。玄德一愣，就方才这几句话差点把这位国舅给说哭了。想不到啊，你身为皇叔说出这样的话来，
我董成冒着生命危险半夜三更前来看望你，我一见你就抛肝沥胆呐、我呀把肚子都豁开了，五脏都让你看了，以实言相告，皇叔何必这样躲躲闪闪，用言语欺诈我董成。说到这儿他真止不住眼泪哭了。玄德赶快安慰，不不不，国舅你请坐，你也替我想想啊。方才国舅不是说了吗，我以猛虎为邻呐、你看我挨着谁住着呢，那天在这般时候你跑到我家里来，我也不知道你干什么来了，那可不是我就得拿话搪塞搪塞你吗？国舅你这究竟是为何呀？董成听到这会儿气火全消了，哎，难怪皇叔啊，这小心加的对。想到这儿，董成就把玉带诏拿出来了，双手捧给了玄德。玄德把玉带诏展开这么一看，是悲愤万分的。他看上边有几位文武大臣都已经签了名字了，第一个就是车骑将军董成，就这位国舅，还有工部侍郎王子服、长水校尉崇济、一郎吴硕、昭信将军吴子兰、西凉太守马腾。玄德还有什么说的，自己也赶快签名吧，提起笔来刷刷刷写了五个大字，左将军刘备。他把玉带诏还给国舅，玄德就嘱咐董成应该是缓缓而行啊，这个事可不能着急啊，因为曹操的势力太大了，请国舅你不要找那么多的人，人多口杂，你知道谁给说出去啊，那还了得，泄露一个字我等就死无葬身之地了。董成一一记下。他们两个人互道珍重之后，董国舅不敢在这儿久停，就辞别了玄德。玄德把董成送走之后，这后眉眼简直没合眼睛啊，玄德是越想越后怕，因为自己在走投无路的情况下来投的曹操，他没想到曹操把他安排到了相府隔壁这儿住。从打安排住所那天起，玄德这个心就很不安，他总觉着曹操在监视着自己，所以啊，玄德立下一个信条。什么信条啊？除去你曹丞相请我，我是绝不轻出，哪儿我也不去，谁我也不联合。黎民百姓有句话呀，盖不串门啊，我就在我家里这儿待着。这次董成找上门来了，自己在玉带诏上签了名了，这要走漏了风声可怎么得了啊？玄德越想越害怕，特别是他想到玉带诏上签名的这几位文武大臣，除去这位西凉太守马腾有点实力，而且还离得那么远，剩下这几位哪行啊，包括自己在内，官衔不错，左将军，除去关张俩兄弟，几乎是一兵一卒都没有，眼前哪图得了曹操啊，图不了曹操，这早晚有一天玉带诏的事情要是败露了，那就全完了。玄德一想，不行，我得走，我得离开这儿。玄德想离开许都，那已经是非止一天了，不过怎么能走得了啊，曹操他不能放我呀。想来想去啊，玄德想出了一条韬晦之计。什么叫韬晦之计？
就是把所有的锋芒全部收敛起来，从此啊是春风满面，不管见谁笑而言曰，装傻充愣，心里头的主张已经打定。玄德就在这房后边开个小菜园，没事在那儿种菜。这么一来啊，把关羽张飞给急坏了。大哥，这是怎么了？哥俩来问来了。哥哥，想当初你我兄弟桃园结义之后，立下雄心大志，要上报国家，下安黎庶。如今天下大事，哥哥您不理不问，一不看兵书，二不练武艺，您怎么天天在这儿种菜啊？这您要干什么呀？玄德听的这会儿，哎，二位贤弟不必多问了，我种菜呀是消遣消遣，你们该练武练武，一时一刻也不要耽搁，就不必管我，退下歇息去吧。关张两兄弟不敢再多问了，张飞一气之下，走，二哥，咱们练咱们的去。哥俩出城练武去了。从此关张二位是每天苦练武艺，刘备呢专心致志侍弄这个小菜地，浇水建菜，哦，这菜呀叫他给侍弄的还真挺兴旺，茄子黄瓜大辣椒的。这天玄德正在这儿浇菜呢，忽听腾腾一阵脚步声，玄德举目一看，哟，从外边进来两员大将，前边是张辽，后边是许褚。二将来到玄德跟前插手施礼，使君在上，末将这厢有礼。哦，二位将军这是从哪里来呀？由相府而来。哦，来到屋中一叙。张辽一听，不必了，使君，我们奉丞相之谕前来请您过府。玄德一愣，心说怎么回事啊，曹操请我干什么呀？其实啊，曹操不断的请他，哎，有什么宴会了，来什么宾客了，和有事无事也经常请过府去谈一谈。可是每次请啊，玄德都犯合计，不过没有这次啊合计的这么重，因为他在玉带诏上刚签完了名。二位将军，丞相请我有什么吩咐吗？这末将不知。哦，好，二位将军少歇片刻，我静静手更更衣，我把手洗洗，换件衣服去见丞相。张辽许褚一听，使君，我看不必了，丞相吩咐的很急，让您立刻就去。哎呦，刘备有点紧张，干嘛这么急呀？是不是玉带诏的事漏了？不管怎么说，硬着头皮也得去呀，人家这两位将军在这儿等着呢。二位将军先行一步吧。张辽许褚一看，那怎么能行呢？还是使君先请吧。俩人说着往两旁这么一闪，是拱手让路，让玄德先走。作为张辽许褚是两员大将，既有风度也很注重礼节，让刘备先走。玄德今天这心情和往常不同，这两员将越客气啊，玄德是越紧张，心说这是不是一边一个把我看起来了，自己就孤身一人呢。二弟关羽三弟张飞都出城练武去了，你喊些兵卒有什么用啊？走吧。等来到丞相府，刘备一看，宦门四海呀，平常啊这曹丞相府就这样，是武士林立，金瓜乐府。玄德觉得今天好像比每天呐加了岗了，好像多出些人来，是他自己这么想。当他来到府内这么一看，哎呦，这位曹丞相正好
脸朝里在院子里那儿站着呢。二将抢步上前，启禀丞相：“使君驾到。”哦，曹操一回头，手捻长须，打量玄德：“哈哈哈，玄德公，你在家做得好大事。”哎呦，就这句话，玄德这个头嗡的一下。这要换平常人，扑通一下腿一软能坐在地上。玄德一听完了，正像自己猜测的那样，玉带诏的事情败露了。他赶忙一拱手：“丞相。”话还没等说出来呢，曹操抢步上前，砰，把玄德的手给抓住了，是拉起来就走，根本也不容他说话。玄德一想，这回算完了，他要把我拉哪儿去啊？曹操把玄德给拉进了后花园。丞相，不知唤我哪旁使用？曹丞相一回头，两个人是目光相对。曹操乐了：“玄德，这学谱可不易呀、啊！”哎呦，玄德忽悠下来，这心放下来了，放了一半，看来不是玉带诏的事儿，但是可能这里还有别的事。他看曹操这个神气与往常不同，曹操说的学谱是怎么回事？就是种菜呀、啊。他说这种菜有学问，那玩意儿不容易啊，丞相。我不过是为了消遣消遣而已，不知丞相把我换来究竟有何吩咐？哎，玄德，你怎么这么客套呢？你来看。说着曹操用手这么一指，这花园里头有几棵梅树，酸梅啊，这梅子已经都青了，就是熟了。玄德，去年我领兵去征张绣，走的中途路上，军士缺水呀、啊，都把大家渴坏了，这仗还怎么打呀？当时我这么一着急，心生一计，我用马鞭子遥指远方，我说前面有一片梅林，梅子已经都熟了，这东西可特别的酸呐、啊。叫我几句话说的那些军士是满口的唾液，当时就都不渴了，而且还打了一个大胜仗。曹操说的这番话是确有其事啊，这就是历史上有名的那个望梅止渴的故事。曹操说完了打张绣的事情，又告诉玄德说今年又植青梅已熟，现在这些青梅又熟了，我想起玄德你来了，特意派张辽许褚把你请过府来，我要跟你喝几杯酒。哦，玄德听到这儿，这才把这心完全放到肚子里，不是玉带诏的事，踏实了。说这话，曹操把玄德给拉进了花亭，进了亭子里边，这么一看，有一张桌案，桌子上摆着两盘子青梅，正中有一尊煮酒，梅子青青，煮酒飘香。曹操请玄德上座，亲手给他满了一杯酒，两位在这儿是开怀畅饮呐、啊，是酒至半酣，忽然一阵冷风吹过，两个人举目这么一看，天上是阴云密布，风是雨的头，要下雨了。和曹操这酒性更浓了，咱们在这儿喝着酒，来阵雨，那该多么清爽啊！这时有人喊了一声：“哎呀，丞相您看，龙冠！”啊！
曹丞相手推胡须，回头一看，果然是龙卦，好景色。玄德，你随我来。他伸手把玄德由座位上给拉起来，两个人离开桌案，凭栏远眺，往远处一看，哎呦，有一块乌云翻卷呢。这龙卦是什么呀？其实就是龙卷风，远了一看呢，就在那积雨云下，好像是个漏斗似的，在这舒卷下垂。古代人缺乏对科学的了解，以为啊那是湿雨的真龙在下挂吸水呢。这个景色是十分壮观呢、曹操越看越高兴，他手捻胡须回过身来，哎，玄德，你可知龙之变化否？这龙变化多端，你知道吗？玄德一听，摇了摇头，呵，回禀丞相，我未知其详。玄德是真会装傻呀，他说他不知道。嘿嘿，玄德公，龙非常之妙啊，它能大能小，能生能隐，大则星云吐雾，小则隐界藏形，生则能飞腾于宇宙之间，隐则潜伏于波涛之内。就说龙这个东西是能大能小，能生能藏啊。玄德呀，方今春深，龙乘时变化，由人得志而纵横于四海，龙之威武可比当世之英雄。说的这会儿，曹操把大指挑起来，他嘴这么一撇，把这头一晃，神气是十分得意。曹操这几句话说的玄德心里边一动，他觉得曹操这人很有才华，说的不错，不过看曹操这神气，他由龙比到人，又说到当世之英雄，看他那个神态呀，曹操是以英雄而自居。说着话，两个人又归了座了。曹操就问他，玄德公，你久历四方，可知当世之英雄是谁吗？你能不能跟我讲一讲？啊，玄德心想，这什么意思啊？他是不是想要试探于我？我就给你装一装糊涂吧。丞相，刘备肉眼安识英雄，就我这俩眼睛啊，我还能认得出英雄来？我不知道。哎，曹操一听摇了摇头，玄德，你过谦了，你太客气了。玄德一听，我这不是客气，要没有丞相您，我能在朝里做官吗？现在您要问我黄瓜辣椒怎么种，我能给您说说，天下谁是英雄啊，我确实说不上来。好好好，玄德，即便这些英雄你没见过面，难道你还没听说过他们的名字吗？你把他们的名字给我说说也行啊。这个玄德一想，不说几个看来是不行了，干脆我给你说俩，搪塞搪塞算了。哎呀，丞相，刚才您说到了这个龙啊，使我想起了一个人来。这个人现在他是自称皇帝，谁呢？就是淮南的袁术。为什么由龙想到他呀？真龙天子吗？他是不是真龙天子且不谈，我看此人兵粮足备，可谓英雄。袁术了不起，丞相您看怎么样？曹操一听摆了摆手，玄德，袁术算什么英雄啊？以我看来，他不过是一副冢中枯骨，就是坟里头
一副骨头架子，我是早晚必擒，说不定哪天我就把袁术逮着。哎呀，刘备暗暗点点头，心说曹操好厉害。曹操的看法和自己看法一样，刘备也这么看袁术。哦，他不够英雄。丞相，我又想起一个人来，就是那河北袁绍。此人43功，门多故吏，今虎踞冀州之地，部下能事者极多，我看他称得起是当今的英雄。就是他们家世世代代都是做大官的，他们家那个学生啊，遍布于全国各地，如今他地盘也大，占着好几个州，手底下文武能人也特别多，这个够得上是个英雄吧。曹操晃了晃头，玄德，袁绍称不起是英雄，因为袁绍这个人，他色厉胆薄，好谋无断，干大事而牺牲，见小利而忘命，非英雄也。哼，曹操这几句话挺厉害，他给袁绍这几句评语啊，是恰如其分。怎么意思呢？他说袁绍这个人，你看他外表挺厉害，他胆儿特别小，这叫色厉胆薄。好谋无断呢，他智谋可不少，但是他总下不了决心，优柔寡断，干大事而牺牲，做点大事情他不愿意付出代价，见小利而忘命，他就图眼前这点利益，所以他不够个英雄。还有一人，此人名称拔尊，威震九州，刘景升可为英雄。刘表徒有虚名，并非是英雄。那么您看孙策怎么样？此人血气方刚，称江东领袖，那孙伯符可谓英雄吧。孙策借父之名占据江东，也称不得英雄。那么益州刘季玉可谓英雄？哦，你说那刘璋啊，他虽是汉室宗亲，据我看他不过是一条守护之犬，何足为英雄？刘季玉看门狗。那么丞相您看张绣、张鲁、韩遂这些人怎么样？听到这儿，曹操是拍掌大笑，玄德公，此等碌碌之辈，怎么能称得起是当代英雄？哎呀，丞相，那么按您这么说，那究竟谁能称得起是个英雄？这英雄啊，既为英雄二字，他就应该胸怀大志，富有良谋，有包藏宇宙之机，吞吐天地之志。丞相，但不知谁能当之？谁能称得起这样的英雄呢？曹操听到这会儿微微一笑，他用手指了指刘备，然后又指了指自己，今天下之英雄，唯有玄德与操儿，就是你跟我。哎呀，可把刘备吓坏了，哗啦的一下，持住杯筷都掉地下了。与此同时，听咔啦，半空打了一个霹雷，这正是免从虎穴，战其身，说破英雄，惊杀人。